就是我们这个后面这一块区域，这两边区域都以前涉及到这个14家这个采砂企业，这个呢是一个我们整个城区周边的一个非常大的一个环境问题。在这个采砂期间呢，全部这个整个道路也好，周边全部都是那个黄沙这个漫天飞。因为涉及到这个黄沙以后，它的这个能见度不太好，引起一些这个交通事故。第一期那个义务植树呢，面积达到这个150亩左右，然后未来规划这个植树，这个造林生态修复类的这个面积达到这个4000多亩左右，这个对这个整个城市也好，这个周边这个村庄这个环境，有了一个很大的一个改观。